私自下结论。郎平还没有选出替补二传，培养18岁新人非偶然。26-3-2019。自从女排全明星赛结束以后，队员们已经回到漳州基地继续参加集训。本来国家队有27人集训大名单，最后只剩下20人。在二传位置上，郎导本来征召了丁霞、孙海平、姚迪以及刁林宇四位二传，现在孙海平已经离开集训队伍。毫无疑问，郎导对于中国女排二传位置充满担忧。丁霞无疑是中国女排头号二传，自从魏秋月退役之后，丁霞主打了所有国际大赛。丁霞向来以大胆著称，比赛过程中传球思路清晰，经常会有意想不到的结果。善于使用二次攻，再加上发球也不错，所以丁霞是中国女排现在唯一一个可以依靠的主力二传。而丁霞替补问题一直存在，准确地说根本没有找到合适人选。从近两年比赛情况来看，姚迪和刁林宇一直在竞争替补二传位置。之所以替补二传没有确定，就是因为郎导并不太满意姚迪和刁林宇，两人实力半斤八两，很难说谁比谁强一个等级。但是最近天津领队接受采访时却私自下结论，认为姚迪比刁林宇强很多，这可是连郎导都没有做出的选择题。姚迪可以说是国家队的常客，第一次代表国家队出征三大赛还是去年世锦赛，姚迪作为替补出场。姚迪上场之后发挥一般，没有起到改变场上节奏的效果，甚至还出现严重失误，导致很多球迷认为应该带刁林宇出征世锦赛。姚迪最大的特点就是传球稳定，但是移动速度较慢，没有灵活处理球的能力，郎导也是看中他的经验才带他出征世锦赛。而且世锦赛替补二传名单一直到最后才出炉，足以看出郎导一直在犹豫。刁林宇在场上比较灵活，传球有个人特点，但是大赛经验太少，心态容易受影响。总的来说，姚迪和刁林宇各有所长，同时缺点也很明显，两个人还处于考察中。直接说谁更强显然是不负责任的言论，要不然郎导也不会继续培养18岁的小将孙燕。孙燕现在是二传新星角色，郎导向来喜欢提拔新人，一旦孙燕表现突出，很有可能直接空降三大赛。姚迪和刁林宇的替补二传位置一点都不稳定，再加上还有辽宁小将孙海平，准确地说已经有四个人在竞争国家队替补二传。谁能在今年世界女排联赛中发挥出色，就会增加出征世界杯的筹码，从而获得出征奥运会的机会。